小贝出场，无人能挡。上帝小课堂开始啦！你知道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吗？立刻评论告诉我。小贝光荣榜发布啦，看看榜上有你的名字吗？哇哦，今天啊天气特别的炎热，我们的小菜鸟啊刚出门之后发现，哇，这天气这么大的太阳，真的是不想上学啦。我决定啊要去沙滩，我们要去游泳。刚说完，我们小菜鸟赶紧就回了房间，换上他的这个泳衣泳裤，开启这个游泳模式喽。哈哈，我们赶紧出发喽！小菜鸟这个泳衣啊还是很搞笑的，一个这个蓝颜色的泳裤，然后啊肩膀上还带了2个小鸭子。我们小菜鸟来到了这个河边，什么也不管啊，直接就跳了下去，跳到海里面游泳喽。他也不管水里面是不是有一些危险的生物呢？哈哈，刚说完啊，我们的菜鸟就发现这个水底下潜藏着很大的危险啊！哇，这是什么？原来啊，在深海里头有一个大白鲨游过来了，它已经瞄到了小菜鸟，哈哈，小菜鸟你完蛋了！哇，这个大白鲨游上来了，它咬到了菜鸟的屁股，我们菜鸟被吓死了。是谁在咬我的屁股？我的妈呀！居然这个是大白鲨！为什么这么浅的河里都会有大白鲨？哇！我们的小菜鸟疯狂的朝前跑啊，要找到一个安全的地方。哇，还好啊，前面有一片沙丘啊，这是个救命的地方。我们的小菜鸟赶紧跳到了这个小沙丘上面。哇塞，我们小菜鸟这个泳裤都被鲨鱼给咬坏了。这个鲨鱼追着我们的小菜鸟的屁股，菜鸟气死了。你这个破鲨鱼，臭鲨鱼，就知道咬我的屁股，而且偷袭我，有本事来岸上跟我决斗！我们小菜鸟环顾了一下周围，想着反正也逃不掉了，我干脆就在海上建一个房子吧，这样至少啊有个地方可以休息。我们小菜鸟刚说完就赶紧开动了。小菜鸟啊穿着这个泳衣就开始在这海面上打造他的这个海上小屋啦。哟，菜鸟今天这个小装备搞得还有模有样的嘛！居然还用这个石材打造了一个这个倾斜的屋顶。我们小菜鸟被这个鲨鱼咬了一下之后，智商有所提高啊！看看小菜鸟今天大概能造一个怎样的房子呢？咦，哇塞，我们小菜鸟好像真的长进了，他居然能盖这个多层结构的房子了，而且在这个水底下盖了一层房子之后呢，又开始用这个海绵把这些房子里面的水全部都吸掉了。哇塞，小菜鸟现在不得了嘛！这个盖的房子已经可以跟高手去拼一拼了，而且啊搞了好几层的这个复式结构，在那个房子上面啊是他的卧室和储藏室，最底下还搞了一个这个阳光房，还在底下种上了这个小麦和稻子啊。看来啊小菜鸟是打算这是安家了呀，然后在水底下种这些吃的，也不会被鲨鱼袭击，这样至少保证自己这个有东西吃，不会被饿死啊！呵呵，小菜鸟啊，现在不得了啊！就冲小菜鸟这个水上水下3个房间的结构，我要给小菜鸟今天表现打90分！哈哈，小朋友们，你们觉得小菜鸟的表现配不配得上这个90分呢？不过小菜鸟你别得意太早啊，怎么又下河游泳了？你那个鲨鱼又来咬你的屁股啦！接下来是我们的高手登场啦！话说刚才的小菜鸟在海里面被鲨鱼咬得这么惨，我们的高手啊全部都是看在了眼里。可是高手并没有及时的出手相助，而是在一旁乐开了花。我们的高手也打算要在河里面建一个水上的安全屋，来在海上避暑啊！毕竟这么热的夏天实在是太热了，旁边都是沙漠，这日子过不下去了。我们的高手采用了各种这些比较高大上的石材，在海面上先把这个房子的地基基本结构给造了出来。高手盖的这个房子很现代化，而且有点像是这个凉亭一样啊，四面都是这个很开阔的窗户。而且高手特别喜欢用一些几字形的一些结构啊，就像蛇形一样一些墙体结构，然后呢这样房子盖出来就会非常的有现代化，非常有美感。小伙伴们，我觉得你们可以在我的世界里面模仿一下高手的这种建筑技巧啊，可以给自己的这个基地加分很多哦。高手也开始在这个水底下开始他的这个水下房屋的结构建造了，然后建造完了之后也是一样，用海绵把这些底下的水全部都吸走。只要能熟悉的掌握这个小技巧，我相信小伙伴们都可以在我的世界里面啊建造这个水下的房间，是不是很酷呢？
啊，高手的这一套房子啊，真的是很帅啊，而且各种功能、各种房间的结构啊都很清晰。很快啊，高手的这套房子已经建造的差不多了，他已经开始布置最后的这个外围装饰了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今天高手的这套房子可以得多少分呢？然后你们觉得菜鸟和高手今天的表现分别可以得多少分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我哟。喜欢我视频的小伙伴记得给我的视频点赞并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